今天天儿不错，又开始了一天的突猪行动。今天看看能收获几只野猪。我跟我丈人老套路，又过来找野猪蹄子。这个路找起来还比较轻松一点，不用牵狗出来了。这有点逆光啊，逆光看起来景色也还挺 OK 的哈。我老丈人发现了，指着呢。哎，我也看到了，看到了。看，这个就是。我们找脚印野猪追踪啊，这一块可以这么说吧，就是拿捏的非常必须的。今天有没有猪，完全取决于我们早晨这波找猪的。大家可以看到我在这个团队的非常作用了。我是起大早和我老丈人专门找猪，然后下午呢，我老丈人还是主力，专门把猪给放倒的。看这只猪走的多潇洒，这小脚印留的一小趟，这么看可能有点看不出来，我离近看，看到没？这俩蹄子。走着一蹦一蹦，一撅一撅，挠挠的，顺着这条路就撩了。这是干啥去了？火急火燎的，走的这么直，能看清楚啊？干下去了，跟着他一路走过来。我这个跟踪能力非常强，从这儿进到灌木丛里去了，这儿我就不能进去了，身上啥都没有，我进去属于这个送人头，撤，知道他在哪儿就好了。大家看看都不容易。我从那个坡下，就刚才发现他去那儿了，从那儿。干上来，干下去，干上来，干下去，干了6趟了。今天早晨就来回确认他有没有从别的地方出来。我们现在回去，我年轻人干几个来回也受不了。这个小山路啊，真不好走，车掉个头都费劲。这下面再往下走，这全是陷到泥里边了。这个土里边很湿的，现在嘴巴背呢，到。好。着喽！对，咖啡兑酒，越喝越有。三路的。我以为都给我倒好了呢，我这喝没有。格拉斯。咖啡兑的意大利那种的红酒，对，他每次都不敢给我多，怕我喝完了老丈人没有了。咖啡兑酒，生活啥都有。Buono. Sì, molto buono. In Bologna in Italia. Sambuca. Sì. 准备开始喽！好家伙，都硬提上去了。听我们的 Lemo 叫的声音。Lemo 在这儿。哎 ，Lemo， 哇，这个比较狠，特别大，声音也洪亮。等会儿出来啊，听听这声，开心不？再看看另外几只。今年的小主力，这几个是以速度征服这个野猪啊，但是它们行动比较便捷，跟大狗不一样。看着4只小狗，围你夸，来，亲，跟我都特别亲，嘿嘿，啊，别看这么点儿，一个个都可猛了。今天风太大了，这一个个打扮的跟这个特种部队似的，把这个脸都给罩上了。都烂走，挂了大的，摁走，靠上啊，起来，又去了。大家记得那个法兰克吗？那个气氛组的被开除了啊。今天还真不错，看起来，但是实际这个体感太差了。这 Lemo 脖子上挂的是这个 GPS 定位，有时候跑出去了，真追不上的时候就看他在哪儿，然后再去追他。然后还给把衣服给它穿上，这个不是为了保暖啊，因为里边全是那个扎人的木头，那带刺儿的东西。狗的，小狗的还好，这个大狗这一周打动作太大了，得把身子刮破了。你看这家伙，看他外边这个这衣服破的，来嘛，小飞侠，我们这一撮从这儿下去，另外一撮跑到山头那边去了。老队形啊，上一次今天遭遇野猪就在这儿，我俩又在这儿。这次今天看到了好多这个猪蹄子，看看能不能从这儿出来。今天的风，大家能听到我这个收音的效果吧？全是风声，
太动手了，拿手套啊又碰不了这个屏幕，所以只能这样抓住哟。今天这风太大了，我在树底下先避一会儿，吹得我这个手冻得有点麻木的感觉啊！猪快点出来吧，快点出来！今天与你一决雌雄。几个队友在那个山头，我拉近一下，看到吧？两个橙色的狗从那儿顺下去了。我们在这儿堵着，猪就在这里边睡觉呢。等了1个小时了还没有，这洛伦佐牵着狗过来了，可能在我们这附近趴着呢。把莱蒙弄过来了。看那棵树就知道风有多大了。我和张二俩，我俩在车里躲一躲，外边风刮的脑瓜子嗡嗡的，那小风真是挠挠的。现在已经是3个小时之后了，这最后一个地点，我们看看真努努劲儿能不能把今天猪给盘了。今天找了仨点啊，3个地点，现在在这等着呢。天开始黑下来了。把狗给拽回来了，几个队友还在那边，还在那边。太阳已经下去了，看到没？太阳下山了。这一天大风给我们刮的脑瓜子嗡嗡的，现在真是不容易。对，另一个队友也上来了。我们这边暗了，那边还是有太阳。这个风景一看起来有点像游戏里似的。今天真是遭了罪了，遭了罪了！风都把脸吹的，估计回家要爆皮了。现在回到那个地方开个会，应该还剩下1到2次了啊，还剩下1到2次，今年就结束喽。队长整的像特种部队似的，同伴们都多多少少有一些失落呀，因为这没剩下多少天了，大家都寻思多抓点猪，多抓点猪。这下好了，今天零收获，0猪。Se può casomai vediamo che pigliano scende, ovviamente non dà la macchina e poi ritorna su。今天回来了，今天这家伙没有搞定。这小家伙体力啊老强了，摇劲儿跑1下午没问题，还行。我们的撵猪大哥还挺开心的。开始给他把装备都卸下来，脖子上挂的就是 GPS。看到队长上面身上挂的那个黄色的，像对讲机似的，那个就是定位的。走了，回来了。大家是不是还没正式的看一下我们这个小木屋？这样看是不是比较有感觉？全是木头造的，这里边也没有火炉什么，因为没做一些。怎么说呢？相应的规划，弄火炉的话，这样的房子不太安全。这都来喽！这就是完整的抓野猪的一天。虽然没有什么野猪的收获，但是大家通过我的视频也能了解到，抓猪这个东西很多技巧。这你们看，我说的没有特别多。比如说早上我们去找野猪脚印的时候，我要分辨当天的天气，风大还是有雨啊，还是什么，必须要掌握的非常清晰，还包括湿度。因为在那些土的地啊，或者是草的地，包括草的颜色，风大的时候、下雨的时候、湿度高的时候，这颜色都是不一样的。你比如说野猪在留下的足迹，如果今天就像今天风特别大，就很难分辨出来是新鲜的野猪脚印还是旧的，因为风一吹呀，野猪踩的那个泥坑还有那个印儿颜色就会变了，因为水很快会被蒸发。你或者是早晨如果下雨的话，那也是比较难分辨的。有一点点下的时候还是比较好分辨，但是如果下的比较大，你看那个野猪的脚印啊，全都灌满了水池，所以里边全是水，你就分辨不出来是新鲜的还是旧的，要看它长远的痕迹。那雨要是小的时候，那还比较好，因为雨一下来的那个土一松动，新鲜的，你就能看得很清楚。这个东西我怎么跟大家说呢？反正找野猪这个东西需要很强很强的经验。这一天下来啊，大家看下午在那儿去
抓的时候围堵的时候，觉得挺费劲的。其实找的时候更费劲，找野猪大概需要4个到5个小时，运气好的时候2、3个小时就能确定。那其他时候呢，基本上就是这样。行了，我现在跟我老丈人准备吃，在这多待会儿，风太大，全都跑了。大伙儿啊，我到家了，我又干了2车木材，帮我丈人。我说了，抓到猪在那个山里边就直接吃顿饭，大家一起开开心心的，然后就完事儿了。抓不着猪啊，我回家就得帮他弄木材。这个是已经是怎么说，属于我跟我丈人抓猪的潜规则了。有猪则不干活，没猪则必须要帮他推2车木材，他才这个开心。不过他今天也挺开心，反正我丈人对这个事情是乐在其中。我呢赶上天好一点，我觉得也还行。但是如果天不好的时候是真遭罪啊！你比如今天大风大雨，这个太遭罪了。今天没下雨，那个风给我吹的呀，我都感觉给我吹成那个脱皮小王子了。行了，今天的视频先到这儿吧。后面的视频估计还能出1到3期，3期最多，最少的话可能会1期或者2期。那大家且看且珍惜吧。那最后记得订阅、点赞及转发，订阅、点赞加转发。咱们下期视频再见，写留言啊，拜拜拜拜拜。